嘿，你们吃早餐了吗？在中国，我们觉得吃黑色的东西对头发有好处，因为我们的头发都是黑色的，所以如果我们常常吃黑色的东西，我们的头发不容易变白。你看，这是六黑混合燕麦片，就是这里面有6种黑色的东西。然后呢，我还会加一包黑芝麻糊，我也喜欢吃黑葡萄，喝黑咖啡。你们早餐吃什么呢？ Follow us and learn Chinese.